贺老爷来了，贺老爷来了，随便看看。咱今天挑点啥？丫头，看看，随便挑。哎，这种呢，这种喜庆。嗯，嗯，哈哈哈哈，包起来。得嘞，贺老爷。哎呀，娘，我听你的。不错。怎么了，爹？ 哎呀，就这个了。有些感同身受啊，舍不得呀。好看，闺女，好看。爹是想到了我出嫁的时候啊。嗨，以前你不在家的时候，爹对你是牵肠挂肚啊。如今你学成回来了，爹也不知道能留你在家多久啊。 怎么会呢？我可是要陪爹一辈子。哎呀，傻丫头，再亲的女儿也是要出嫁的。嗯，可这一出嫁呀，好像就再也回不来了。我才多大点儿啊？爹，该不会是……你不知道，在你刚出生的时候啊。 家里就给你定了一门娃娃亲，哎，如今那公子也是一表人才呀，为人也是端方正派，人家一直守着这份约定，就等着你学成归来。谢谢。如今你也回来了，又是婚娶之龄，这桩婚事啊，怕是迫在眉睫了。是什么？谁呀？ 和你定亲的是占星馆荣家的少馆主，荣誉。